与儿子去地里扯一点蔬菜来，你也怕狗了？呵呵。这个太阳出来了，天气暖和了，这个菜地里啊，这个草啊长得比菜还快。老娘，你在跟我们买这些马茶？你拿的是么茶？等儿茶。来买这来去麻。过两人嘛，水马茶的。麻多少斤呢？麻多少斤？2块钱一包。路过来嘛，在屋里享福啊！人家热这个马茶。路过来享福喽。才2天不到地里，你看这个花越长越高，一边存在一边，你他妈会泡茶他妈会了，那还你整茶光了。再进来，你有点饭翘起。哎呦！哎呀妈！多薄一点吧，我他妈是需要敲成啊！真正往正面点，你喜欢个的。真正没有肉做啥子，我来么做啥子晓得吗？智障。去长子。再让儿子敲一点这个豌豆尖。对，敲那个，摘那个嫩的嘛。很多的这个。你热吗？那你天天待在家里都待少了。那带你去了以后，你在屋里的别傻瓜喽。真要跟我俩就敲面掉了啊！都摘点了。这很多嫩的了。看你来种这么多菜，不现在太阳出来了，哪里吃得完？还可以敲下去一点。好多的哦。自家我在穿麻多少钱？没好买的。这掉多少钱？那才适合那个。那你个那一个子太夸。我今年还没买过个。他刚真脚死了。好，可以了，儿子，现在我们带去回去。不用了，等下你太多了吃不完了。我们家的大白菜，还不吃的烂掉喽。这一颗好大的。大家好，我是九九。今天我准备做一个面条吃，我用的配料呢就是这个猪肠，还有这个豌豆尖。好了，我们一起来做。把这个豌豆尖，我们先清理一下，长得比较嫩，但是还是这个东西就不要了。再煸了一点葱，把这个葱也清理好，清洗。现在天气变暖和了，就用凉水洗也不冷。葱也洗一下，再来洗。
这个豌豆尖挺好洗的，长在树上面，不沾有泥巴。葱呢，我们切成葱花，再来一点姜蒜，拍一下。这个是老姜，小肠洗干净，给它加一点盐洗。小肠子的话没有那么脏啊，洗一次就可以了。这个本来就没那么脏的东西。这小肠子我们切细一点啊，因为是配在面条里面。好了，切好了，我们使用你看还有来2个香叶、剁辣椒、葱、蒜、姜、猪小肠。首先我们锅中加油，油要多一点啊。来，先把香叶下进去炸一下。现在我们下入这个猪肠，加一点的料酒，再加一点的盐，加一点的老抽，炒一下以后呢，我们给它盛出来，锅留一点底油，我们下入豆椒啊，给它炒一下。米酒，米酒，好了，炒的差不多了，我们把这个蒜姜下进去。再把这个猪肠炒好的啊，最后把这个葱花下进去，出锅，烧水煮面条。儿子，你得下面条，10K 过来，快点！哇，今天我看你啊，你下的面条我们2个都要干完啊，下周子我们2个全吃光。可以了，哪就说，这样把这一包面条快吃完了。
我这里，贩毒不制毒不中毒。那我来笨脚了。不盲目追求享受，绝不接受毒品诱惑，绝不参与涉嫌违法犯罪活动，积极按照党和政府号召，通过正当途径勤劳致富。四、积极参与禁毒斗争，绝不包庇、纵容涉毒违法犯罪行为。如发现亲戚朋友和其他人有涉嫌毒品违法犯罪的，一要认真劝阻，二要及时报告公安机关。凝聚正义感可以帮助更多的人免受毒品的危害。我们衷心希望全县广大人民群众携起手来，特别是疫情防控期间，要切实履行公民